Ricky， 嗨，听说你最近中文课有一些小成果。是的，因为我的发音音调还有舌头的位置不对的，所以现在我在调整我的所有的中文的东西。我来考考你，你有学习到儿化音的部分吗 ？OK， 我知道，嗯，我知道哥们。哥们儿，还有，小女孩，还有，爷们儿，还有我喜欢的啊，喝的东西啊，豆汁儿，我来教你一个儿化音绕口令。好的。鼓玻璃罐儿比玻璃罐儿鼓。鼓玻璃罐儿比玻璃罐儿。Ha ha ha!